好，接着来看到玉里派出所员警发现一名男子行动不便的在道路上行走，那么员警就非常的担心，于是就将巡逻车停到旁边，立即下车来关心，那么是以警用的小电脑来核对身份，那么在这个时候竟然发现了这一名男子是花莲地方检察署发布的窃盗通缉犯，那么附带着搜索时另外也查获了海洛因两包带回派出所来侦办，那么警讯之后呢，依照涉嫌违反毒品防治条例来移送花莲地方检察署，那么通缉的身份一并移送归案。玉里派出所员警发现一名男子行动不便的在道路行走，员警见了担心，于是将巡逻车停到安全处，立即下车来关怀，以警用小电脑核对身份时，竟发现这名男子是花莲地方检察署发布的窃盗通缉犯，附带搜索时另外查获了海洛因两包带回派出所来侦办，警讯后依照涉嫌违反毒品防治条例移送花莲地方检察署，而通缉身份一并移送归案。行经建国五街与中华路口，见一名男子步履蹒跚在道路行走，员警见该名行动不便不慎恐引发交通危害，于是立即下车关怀询问是否需要警方为民服务，在以 M-Police 仅用小电脑核对身份时，竟发现该名男子系花莲地方检察署发布之窃盗通缉犯，以附带搜索时另查获海洛因两包，总重 1.3 公克。玉里分局长林俊廷表示，法网恢恢疏而不漏，为了维护本辖治安，绝对严正执法打击犯罪，同时呼吁民众如遇有不法情事，请立即拨打110提供犯罪情资，一同来守护花莲南区三乡镇。记者高双双玉里镇采访报道。